这支舞怎么跳？超详细教程，跟着苏苏老师一起来学吧。来吧，这个舞呢总共是4个八拍啊，我们先来学前面的2个八拍。刚开始有一个竞拍部分啊，我们前面的时候呢，身体就随意站直，把胯给到左边嘛，右腿膝盖微微放松啊，左手叉腰，然后身体往前面去钻一下，做一个 wave， 身体微弓啊，看，微微驼背，然后胸往前走，再往上，再回来，做一个 wave 啊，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这里是2拍7、5、6啊，5、6，看到没？身体往下去钻一下，然后可以稍微带一点点头啊，我们的头低头抬下巴，这样子一点点啊，来5、6，看到没有？这是我们身体的动作。然后我们的右手呢，直接在我们的脸这里去划一下，你想象一下。其实可以想象一下，就是去舔这个手背的感觉，但不用真舔啊，它就是做了一个这种动作。你是一只小猫咪，然后在梳毛的那种感觉，看到没有？5、6就可以了。7、8的时候呢，直接推我们的左脚，7打2拍啊，不对，1拍啊，7打2个脚，然后第8拍的时候，我们的左脚直接抬起来往上去立一下，看到没有？来这里脚步5、6、7打8这种感觉。来，然后我们手的动作来5、5、6、7打的手，双手直接在我们的胸前去绕，随便你怎么绕，绕多少圈都可以啊。最后一下，看，直接双手往上抬啊，小臂这样子架到我们脸的2侧，双手是那个猫爪子的那种样子啊，看到没有？架在脸的2侧，反正就想象你是一只猫咪。来，前面竞拍5、6、7、8，顺一下啊，5、6、7、8，这里是7打8，看到没有？7打绕，第8拍的时候抬左脚，然后我们的双手直接往上抬就可以了。这里有一种很突然的感觉，它那里有一个音效啊，非常快的。来，5、6、7，走，5、6，退起。OK， 好，来，接下来就是第1个8拍啊，直接出我们的左脚，踩过去打开，然后膝盖直接蹲下去，把胯往左边扭，好，再蹲回来，右。蹲左，蹲右，蹲左，蹲右，扭一个8拍，来，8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这是胯的动作。手的动作非常简单，直接抱胸啊，快一点，来5、6、7走，1、2、3、4不动，5、6、7、8的时候用我们的拳头去往前挠的感觉啊。右手来，先上右手往前挠一下，然后左手挠一下，右手挠，这种感觉。来，5、6、7、8，走，5、6、7、8，就你是一只小猫，想往上爬，但是这个墙有点滑啊，爬又爬不上去，这种感觉。来，5、6、7、8，走，这里是1、2、3、4，我们配合胯啊，直接就是右手、左手、右手、左手。这个感觉 OK 吗？试一下啊，加上胯来，7、8走左，看到没？给左胯的时候直接抱胸，然后右左右，好上手，右手左手右手左手 OK， 好来，然后1、2、3、4的时候我们加个头，左后右回，来5、6、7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 OK， 好来，第1个8拍。手加头加脚，我们一起连起来，5、6、7走，给左胯，然后头往左边甩，好，给右胯往后转，给左胯头回来，4，然后5、6、7、8给手，5、6、7、8 OK， 好，来第1个8拍顺一下啊，准备7、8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 OK， 好，来连起来。跟前面的那个竞拍部分一起给它过一遍，我们往后了啊，来5、6、7、8走，5、6、7、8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 OK， 来这里完了之后，我们第2个8拍直接胯还是一样的，左右4个，但是我们的身体往前去倾一下，我们这里做完了以后7、8左手，然后直接身体往前去倒啊，然后呢屁股直接往后撅，但是它是往左后方撅的，因为我们的胯是
这里是往左边走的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胯还是左右左右，然后我们的身体慢慢回正，就是往前面去倒一下，你想象你要去扑一下的那种感觉，你是一只小猫咪啊。来，5、5、6、7、8、1，看到没有？直接胯往左，身体往我们的前面去扑。好，完了之后再扭胯，2，扭胯的同时，我们的身体慢慢回正，7、8，这里是2、3、4啊。然后我们手的动作，来，这里挠完了以后，直接右手去往前，直接手掌打开，这里是握拳，这里是打开往前去抓。好，右手抓完，左手抓，再右手，再左手，前面2个可以远一点，后面2个近一点，就在我们的这个肩膀前面一点点，1、2、3、4，这个感觉看到没有？来加上我们的胯啊，这里5、5、6、7、8，完了之后直接1，看到没？给左胯，身体往前扑，右手往前挠，好，然后给右胯回来，3、4，小小的在我们的前面这里做2个就可以了啊，然后胯去扭，继续扭的啊，来顺一下，5、6、7、8，走，1、2、3、4。OK 吗？好，这里4完了之后，5、6、7、8的时候，直接踩我们的左脚，往前踩啊，然后重心给到前面，屁股往左后方这样子撅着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的手来直接右手捂嘴巴，左手捂嘴巴，然后打开回来啊，来5、6、7走，5、6打7，然后第8拍的时候直接往前挠出去啊，5、6打7打8，看到没有？来捂嘴，双手翻开，继续捂嘴，好，然后收起来，往前挠出去。这里的拍子5、6打7、8 ，OK。我们这里手的动作再顺一遍啊这里是5、5、6、7、8，然后直接右手捂嘴，左手放下，左手捂嘴，打开回来，直接挠它的拍子，来顺一遍。5、6、7、8，这里是不对，1、2、3、4，从这里开始的啊。然后5捂嘴巴，6打7打8，看到没有？来，然后我们的身体加上，这里完了之后，1、2、3、4完的时候，直接看出我的左脚踩出去，5，看到没有？左脚往前踩，重心往前给，右脚可以踮起来了啊，然后胯给到左边。5，我们这里身体可以这样子拧一下，看到没有？左肩往下压，屁股往左边撅，然后我们的头可以稍微的往右边这样子歪一点点，这就是一个比较可爱的一个形体啊。然后右手捂，左手捂，打开回来，好，然后完了之后，我们打8的时候，看我们的右脚往后退一步啊，不对，右脚往后踩，重心给到后面这只脚，然后直接抬左脚，看啊，往上立，重心抬起来，用我们的右脚去蹬一下，把整个身体回来，看到没有？抬左脚这个感觉啊，来5、6打7打，第8拍的时候直接抬，看到没有？然后把我们的身体回来，双手往前这样子挠出去就可以了。来顺一下，再来一遍，从我们的这里5、6、7这里是1、2、3、4、5、6打7打8，看到没有？OK， 好，来，这是第2个8拍，我们顺一下啊，从这里开始来，5、6、7、8，直接1、2、3、4、5、6打7打8 ，OK 吗？好啦，再来一遍啊，准备6、7、8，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打7打8 ，OK， 好，来，前面2个8拍的动作我们就学完了啊，现在我们给它从头开始连起来过一遍，来，从开头啊，5、6、7、8，走，5、6、7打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打7打8。5、6、7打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
5、6打7打8。好了，那这就是我们前面2个8拍的动作啊。我们整支舞蹈所有的详细教学呢，已经更新到我主页橱窗2026年的小舞蹈合集里面咯。我们还想继续往后面学的同学，可以直接去我的橱窗里面领取课程哦。